娘子她怎么万不来呀？娘子的为人真古巴，好似庙中的观音一样菩萨，神灵我千言万语去劝慰，他待我无人说过3句话，事情虽小山上关，言话只手上不能讲，难道他另外有隐情？难道我何此得罪了他？今日是中秋红霞季，亲娘子园中同来赏月花，咋能与家的娘子心中有，就是万苦情，不一愿垂下。母亲，大娘可曾请来了么？他娘子啊，他在去吧。哎呀，好，母亲稍定相公于上。谢相公。听得娘子一尿布，好似光轮江堂路，喜盈盈分离一对去年。我年成功很感动。哦，娘子来了，娘子到来，为人约你，望娘子施在。既然夫妻何必客气？喏，我待他应爱尽力，他总是何必客气？我只得宽心，哎呀奶气，埋在屋他家里。娘子，请来见礼。家父长礼不见也罢。请。娘子此言差矣，圣上教文总有礼仪，我们3子夫妻理该相敬如宾。你我举读诗书，通达礼仪，怎么见面连个道理都不讲了么？此次重见一礼。哎呀，有礼不一为是娘子请坐。同坐。请。娘子，你是来我家已有3月，
可你总是愁眉不转，不知有何心事啊？我哪有什么心事啊？哎呀呀呀！娘子正是并无心事，这少美君说长吁短叹，岂是瞒得了人的？啊，娘子，你到底如何呢难之事，还是与我讲明，我也好与娘子分忧切愁呀。哎，你可知个人生于世，非常人有非常事。非常事有非常情，非常情有何必知？谁说是个人自有个人事？可知道夫妻原是恋爱里子？娘子心中有非常事，只怕难瞒我两女士。听他言语常英子，难道他话中有所知？娘子不必一人命，若是要猜破理性事，你不是蓬莱仙家子，何必往事费心思？去娘我今日全到西家子，来猜一猜娘子的心中事。他应分子牙关自逢无差池，与我何莫共相思？哦，莫不是我娘亲带你来欺呀，你身受委屈难启齿，令当时身受高明为夫人，岂为得欺压小辈十里子？哦，莫不是我妹妹不懂事，言语得罪我娘子。灵媒出言有过是此，我一般见识一太父子。哦，莫不是你为人高风心不坏，原来是为下人公杂贵子，富贵荣华岂作
心，何必为此操心思？哎呀，莫不是你另有阴晴必有知，姻缘不缘配鸟死。呸！啊！你枉为自个开门子，实话不顾小子，将我阴阳配关情，难容你我必有此。哎呀呀，小三弟，我只一娘子需要生气。原是我日子生了你，望君娘子来根治。这不是那不是，真正难忘两个日子。我到底不是蓬莱仙家子，今日里难猜你娘子心中事。娘子，唉，娘子的心事我是猜不着了，不过我还有一言，请娘子听成夫妻，你女在娘们亲父母，出家之后亲夫婿，夫妻和睦相共，生生世世在一起。我富有时来，你岂无事？你岂有时来，我负去的是今日你父亲在为鸟死，鸟死爱在谁是你？你日不肯背我讲，再有才人可上的。一番言，究竟尽将你压做自己，他此次恳请的家意，不由我替他心上一种。娘子，今日里与我同上
女子啊，她以为气，以为恼，我紧紧思上上。看起来我前世虽公未虽当，今世夫妻奈何好。他既无情待我时，我必自己心烦恼。从今日你过你的父母家，我走我的阳光路。哎呀，不哭呀！已难自，我俩爱他苦中不能相人高，多人为王在全家，催望我娘子真得了。张学芬、方雅芬。